来关注台中市府日前稽查，结果发现呢，中区有一间40多年老字号的这个知名馒头店，他们贩售着黑糖馒头呢，被检验出米食含有这个不得添加的人工甜味剂。业者就说啊，是因为近年来呢，这个糖价频频飙涨的关系，为了要减轻成本，才会在有人的建议之下加入了甜味剂。而当天呢，制作了100多颗的黑糖馒头已经卖了70多颗，其他的是全数下架。由于市政相当的明确，业者也因此被开罚了3万块钱。 热腾腾的手工馒头出炉，一颗颗又大又饱满。40多年的馒头老店主打老面发酵，用料扎实，价格亲民，有不少忠实顾客。但没想到现在传出违法添加甜味剂，跟各位社会大众讲抱歉，这是一个误餐哦，是因为朋友介绍说啊，甜味剂可以啊，参加在他们的蜜饯里面哦，跟一些啊一些。 营养食品里面，所以说我认为他们就是跟我们讲说，应该是可以，应该在这个馒头系列应该是没有问题。 业者表示，因为糖价飙涨近一倍，馒头一颗12元，就怕万物齐涨，造成顾客流失，不敢涨价。卖蜜饯的朋友给了他一包甜味剂，让他尝试，并不知道米面等要加热吹蒸的产品不得添加甜味剂。第一次尝试。 就被查到，因为不是天天吃，我觉得应该还好吧。这也是我们第一次使用的哦，是在100个使用，那卖的差不多有差不多6、70个掉而已，那去的我们就全部都下架掉了。业者坦承用了2匙的甜味剂做了100颗黑糖馒头，大概卖出去一半，剩下的已经销毁。人工合成的甜味剂呢，它在加热的过程当中，它可能会有一些结构不稳定。 那当然就可能会导致一些代谢的一些状况的问题，像包括肾脏或者是一些代谢的器官，如果长期摄取的话，可能就会有一些慢性毒性的发生。用一件黑糖馒头检出甜味剂不合规定，依《医师安法》拆除3万元，并立即要求业者将问题产品下架销毁。 人工甜味剂如果长期食用，会增加肾功能负担。祖传3代的馒头店虽然强调是不知情误餐，但食安的相关规定是否各个店家都清楚明了，也引发消费者关注。记者赖文良台中报道。